亲爱的大家好，全球战友们好啊！我们现在是在伦敦，英国伦敦，2023年4月6日哈。那么在我们的身后呢是这个中共驻伦敦的这个大使馆，还有我们在英国当地的英国的战友今天来到这里来集会。我们集会呢是为了抗议中共在这么多年在西方国家从司法到文化到政治各方面的渗透，以及他们对郭先生和王艳萍女士的政治迫害。那么我们今天会在这里喊出我们的声音。我们也来了很多的当地的说英文的战友和我们共同的分享。